那么今天下午的第一个视频，我们来聊一聊港股的比亚迪电子，这也是咱们的粉丝约稿的一个品种。那首先说一下我的一个结论看法。那么这只港股目前来看最好回避，因为中期的调整区间震荡还没有结束。下来我们通过波浪理论的抽丝剥离来看一看当前运行在哪一个结构当中。首先我们看到的是它的一个月线图啊，这波月线图里面低点出现在12年的7月份，从12年的7月份一直涨到了21年的1月份。那么整体涨幅我们可以看到内部结构是出现了一个5波的上涨走势。那在这个5波上涨走势之后结束之后，市场开始迎来了中期的一个调整啊。那目前可以看到形成了一个较大级别的区间震荡走势。那下来我们首先看一下第一次的回撤调整它的一个回撤的一个幅度。那通过黄金分割的划分，我们可以看到第一次的回撤是盘中跌穿了这个 0.764 的支撑，也就是16港币的这样一个支撑位。但是之后呢，市场再次迎来了一波上涨。其实这一波上涨它其实就是一个反弹。那么目前我们就开始定义第一波下跌它其实就是一个 A 浪，二次的反弹临近前期高点，这是一个 B 浪。那么目前来看 B 浪结束之后再次迎来了中期的区间内的回撤，这是一个 C 浪。那从目前的这个幅度来看，这个 C 浪可能还没有运行完毕，咱们等一下说原因。好，我调整到这个周线图。那周线图我们要将这个调整的 ABC 结构重新细分一下。首先我们来看第一次的高位回落，走出了一个1、2、3、4、5。那通过这个回落我们就知道了向下出现5波，那么这里大概率是会走出一个535的锯齿形。那么也就意味着后期这个 A 浪结束之后B 浪反弹它会是一个3波形态。那我们可以看到这里走出了一个 BA、BB、BC 形成了一个次高点的一个走势。那既然 B 结束了，那 C 向下那依然会有可能是出现5波。那么当前我们来看 C1、C2 这里走完 C3 了，目前是在 C4 反弹的这个位置。那后期 C4 结束之后必然向下会有一个这次回落的一个新低出现，这就是 C5。 等这个 C5 完成，整体的大 C 浪的调整才能结束。那通过这样结构的划分，那就知道了目前这只港股没有跌完，而且向下的空间幅度还是有的，所以从当前的走势来看还是要回避要回避。哪怕你前期可能在这个位置四浪这个 C4 浪反弹的阶段你进场了，那我都建议你先回避，先离场，少亏点先离场，等这个 C5 出现之后再考虑进场。好，这是整体我们对它结构的一个划分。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 C 最终的落点可能会在哪些地方。我们还是将这个时间调整回月线图。那上一次我们可以看到它是盘中刺穿了这个 0.764 这样一个位置，对吧？那么如果咱们按照 AC 等距，也就是1:1的关系的话，那么首先我们通过波浪尺找到它的这个1:1的一个比例关系。好，那我们得到了一个位置，这个位置就是1倍的距离在 11.66。 第二个就是之前存在的黄金分割的这个 0.764 的位置，这个位置是依然有效，它的点位在16港币。当然这是就是标准的形态它会运行的两个目标位，一个16，一个 11.66。 那么另外一种的话就是这个 C 浪下跌它整体的幅度略小于 A 浪，那么它有可能在这个618到这个764的中间的位置寻找一个点位，就说白了结束这一次的调整。那么从目前来看，前期这一线的位置它是存在一个回撤的一个动作，那么此处也是存在一定支撑的，这个位置就位于20到 21.35 之间。通过上述的我们用这些工具划分出来的一个整体的一个走势结构，那我们大概就知道了这次回撤目前我能看到的是
强一点是在21.35到20，弱一点的话会选择16或者11.66，这是当前我们所能看到的。下来最后我们再借鉴一下趋势线，看一看趋势线的提供的支撑在哪里。我们看到这条趋势线它提供的支撑也基本上和21.35到20是重叠的。那从目前的点位31.20来看，向下大致还有10港币的一个空间，也就是33%的这样一个跌幅。所以当前的位置，我为什么说你哪怕是在这个 C4 档当中啊，你是强反弹也好，还是当时你认为这个位置做多也好啊，博反转也好，但是目前来看都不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良好的一个位置。所以如果是亏的比较少，就建议你先出来先看看，等这个535的锯齿形态走出来了，我们再考虑进场，至少是要跌破前期的这个低点吧，也就是这个低点，也就是4月初的低点啊，是在 26.65， 这个点位是大概率会被跌破的。所以当前对于这只港股来说的话，不要急，继续等。之前我经常会说到一句话，交易的本质，等待也属于交易，也属于交易操作的一种方式，并不是你持有的仓位一直在持仓当中，这才是交易，等待依然是交易。那如果大家有其他感兴趣的品种，比如美股、数字货币、期货以及金银油，都可以给我们留言。当然，在你留言之前，你也可以翻一翻我们过往录制的视频，看看有没有你心仪的品种。那么通过刚才的梳理，我们已经将这只比亚迪电子的全部波浪结构以及形态都告知了大家，同时我们的结论也是得出来了，暂时放弃，暂时观望啊。好，今天下午的视频到此结束，我们下一期再见。